啊。蛇一定会怕的吧？蛇啦，正常都会怕。但蛇不是一定会有吧？不一定。你现在是很担心，是不是？有点紧张。对。先倒抽一口气。没想到。蜜蜂呢，我也还蛮可怕的。对啊。听起来真的很不适合录影。对，要换一下计划，真的。我就比较不是走户外路线的人，但我就很想参与。Yes，太怀念了。那我先问一下，因为现在要做实境秀，真的有实际露营的经验的，请举手，请举手。只有制作人，那他凭什么做制作？我有举一半。什么叫举一半啊？我有一部戏的杀青酒，我们是办了一个2天1夜的露营。哦，是。对，但是我们就是人参加，其他都剧组准备好。好，那这一次呢？这一次就是都要自己来。对，全部的所有的事情我们都要自己来。好，生活刚刚是谁负责？好，那就你负责生活。搭帐篷呢？有没有谁要负责？谁想搭帐篷？我可以研究，我也来搭一下吧。你来搭一下，好。你真的觉得很容易吗，林小姐？要不然我们都不睡觉。不睡觉，站着睡，就聊天啊，坐着聊天啊，就往美瞳搭一下，然后我们就聊天，这样他们拍起来更漂亮。我真的觉得你好天真，真的是没有露营过的人，到时候会累到你真的很想睡。可是呢，团队里面如果有人打呼，你就崩溃了。请问你们谁睡觉是会打呼的？我是觉得也不用那么老实哎，怎么真的有人就，进入休息啊？你会打呼啊？你那么酷的人，你睡觉竟然这样子哦？鼾声哦，不要跟他做不合理项目。你之前的露营的经验是什么？那这次又有什么期待？之前露营经验就是非常棒，然后也是我在生日的时候给自己想说有一个这样的经验，但那一次经验好像最后不是很好。对，为什么？下雨吗？还是？不是宿醉。宿醉啊？那不是常态吗？这不是因为享受生日嘛，当然要喝挂，生日要醉啊。对啊，一定要放松一下。可是这个实境秀能喝醉吗？因为你们还得要收东西，还得要拍哦。你会这么放飞自己吗？如果到时候到现场，我觉得到时候看现场的感觉。OK， 我觉得喝酒是一种感觉。是，不强求，看状况。对。那你有什么担心或心如怎么有什么话要说？没有，我很怕我们大家都会放飞自我。对，我好期待。我们这几个人超不受控的。对啊，这5个里面就有演艺圈至少3大酒鬼在里面。这自己不要对号入座哈，我列代志。你照顾，对，你要负责照顾他们，你就像店里面的会计一样，你要继续照顾这个店 ，OK？ 好，都开心，我觉得都开心。我觉得大家的状态应该是很开心的时候都会不太一样。每个人对挑的定义不同。对，那我们就把这个推给没有来的人好。熊娟姐。应该是他吧？我们没有，他酒量很好。我第一次跟他喝的时候，我觉得小女生很会。没有。其实我已经倒了，只是硬顶。对，高粱。但他酒量真的很好，年轻。应该酒量最好要是你哦。酒量地板，拉低我们的平均值。应该是吸引。以目前聊下来，我会努力，好不好？可以想办法生活。你会不会担心到时候都是你在弄？我蛮乐意的。我一起。对，我们一起弄。但生活不是有那个火种，然后点那个火种？对啊。没有，要跟木头一直这样子真的。真的，你是野外求生啊？对。那个钻木取火。对。蛇啊，虫啊，对啊。蛇一定会怕的吧？蛇啦，正常都会怕。但蛇不是一定会有吧？不一定。你现在是很担心，有点紧张。对。先倒抽一口气。蜜蜂呢，我也还蛮可怕的。对啊。听起来真的很不适合录影。要换一下计划，真的。我就比较不是走户外路线的人，但我就很
很想参与。没有封锁，没有封锁，就是我们那一天就是过年聚完餐之后，然后隔没多久我就在进行这件事情，然后后来我在群里跟他们大家说，这个东西应该是可以定案的。然后就因为要做一些企划案啊，就一阵子之后才开始就是正式的跟各家公司做邀约。那他们都答应？他都来了。对，不然是不答应，然后还端着。不答应来那边就参加完记者会，然后录影只有我一个人去。对啊。会素颜吗？你想看吗？可以吗？就是看大家愿意素就素啊，不愿意素就可以就是全妆。但其实我们在这节目都一定是很淡。对啊，因为不可能就是化大浓妆。有啊，因为我们大家都很之前每天都坦诚相见啊，化妆之前，那个行李箱里面会带什么样的东西？助兴，助兴，怎么很 A 的感觉？酒啦，爱的酒啦，酒类饮品，对，后车厢应该要有的。有，我们今天各自在准备就是不同的那个游戏玩。毕竟漫漫长夜还是要有点事情做。会很多过夜。对啊。会不会想念女儿？会啊，他今天我出门他已经在哭了。对，他以为我今天就不回去了。看看锦华抽到什么？啊，我跟你讲 ，TVBS 就是贴心，一打开就是金钟奖座。你看，你等六年了，对不对？6年是吧？好，今年呼声很高的锦华拿到的是不是防蚊液，在不在？在不在？你本来以为是凉感的喷的，是不是？凉感防蚊液。你们喜欢跟我们较劲。因为剧里面你们知道那种去露营看我们谁把谁灌醉。对，我觉得对，可能我们在录影的时候我们可以比好了，不然我们从戏里面一直比，我们在录影也比一下好，对，比手腕，就是那个啦，那个比手画脚，对对对吧，可以，然后或者是比洗碗，比拖地，不用拖地啊，不用拖地，对，到时候2个人会一起牵着手听那个录音得奖的名单。没有，到时候看就知道啊。我们不牵手，还没有发生的事情，脚在那里转，用勾脚，比较新型的勾脚，缠在一起，然后都不让彼此上去，对，硬不让走，不让走，谁中了都不让走。对。